每个人的生活都是自己选择的，每个人的生活也都得自己来过。生活中，我们活得都不容易，每个人背后都有自己难言的苦衷，每个人内心都有无法抹去的伤痛，谁能一直陪你走下去？能陪你走完人生只有你自己。人生中我们会遇到很多人，茫茫人海，相遇是彼此的缘分。只有懂得珍惜，才能长久相伴，只有懂得付出，才能换来真心。同时，我们也会错过很多人，因为不珍惜，他离开的不再回来，因为没勇气，该留的也没留住。你要知道，在这个社会中，谁都可以离开谁，只有谁不懂得珍惜谁，自己的人生，你只能靠自己，因为这个世界，根本就没有什么感同身受。人心换人心，你真我就真，你假我转身，谁都没有义务要对谁好。对你好，是因为在乎你，谁能一直对你好？你的人生还得靠自己努力，走得累不累，自己的脚知道，扛得难不难，自己的肩知道，过得苦不苦，自己的心知道。别人永远都是别人，帮你只是一时，以后的路还得要自己走。一个人的时候，或许会很孤单，没人陪你，没人懂你，再怎么难过，你也要自己安慰自己。一个人的时候，或许会很无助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路要走，你要学会坚强地面对一切。一个人的时候，你就是自己的依靠，饿了，好好吃饭，病了，好好吃药，累了，好好休息，哭了，自己擦泪，没有伞的孩子，只能努力奔跑，你不勇敢，也没人会替你坚强。风雨人生路，再难也要自己走，自己的人生，只能自己努力。一个人的时候，你要坚强一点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